关于朗读的技巧。那我们今天的这个聚会，事实上我是从我们一个被召叫的一个这个出发，就是刚才也有一些姐妹们在我们休息的时候跟我分享说，大家我们这样子去看圣经，就感觉到对，我们上台念读经，不是只有上去读一读而已。那其实这是一个很神圣的一个使命，还有一个很神圣的召叫。所以呢，我也很高兴我是从圣经出发，因为这样子我们才会一直保持这个热情，去为圣言服务，而不是说我只是来念一下、读一读哈。那当我们做一件事情，我们感受到它是这么有意义的时候，我们会一直会有这个热情去做好它这样子哈。那但是呢，要做好它，事实上我们还要付出一些努力跟技巧跟学习。所以这里我们要看到就是关于朗读的技巧。其实你上台读经，它也是一种朗读。好，如果不讲述是读经来说的话，事实上也是一样哈。所以我们就马上进来这里。那我只能跟大家是重点的看它哈。那他先讲到什么是朗读哈。在第一行里面，他就讲了一个定义，就是说，其实朗读呢，就是他很清晰的又响亮的把文章念出来，清晰响亮。好，那这个也是我们读经员就是一个基本的要求。好，你要念得很清楚嘛，让大家可以听，然后也要响亮，大家听得清楚。你音量不够的话，听不清楚。因为我们这个圣堂不是很大，平常有用麦克风吗？有嘛哈？对。那如果我们音量比较小的话，是有麦克风可以帮助我们的。然后呢，他也说朗读，他其实在第一段的最后，他说它是一种有声语言的创作活动哈。为什么这样子说呢？其实我们在场有12个人，可能我们每一个人，我如果邀请每一个人来念以赛亚先知第6章1到8节，或是刚才已经有2个姐妹读了，你会觉得其实2个人念起来的味道不太一样，对不对？每一个人念会不一样，所以呢，你怎么去表达它，事实上就是你的创作，那会跟你的背景有关系哈，然后你对这篇圣经的认识了解，那你只要去表达它会有关系，所以它事实上是一种创作活动。好，那下一段呢，就是第一行后面，第2段的第一行后面，朗读它必须我都用比较粗的字这样子弄出来，你们的讲义有比较黑的字就是比较重点，因为我没有很多时间，所以就我们看重点。朗读它必须是真实的表达出文字所要阐明的事情、流露的感情跟表达的思想等等。所以我们事实上我们要读一段圣经，或是读一个文章，按照这里是朗读一个文章的话，事实上我们是需要对这个作品先有一些理解的。像刚才跟大家一起看以赛亚先知书，如果我们在读经之前，我们真的对这段圣经有多一些认识的话，我们可能更能够表达出这个经文的意义。好，所以这个是，而且呢，我们下的功夫就是就算不为教友，就是不只是说为教友团体，也是为我们自己呀。我们我就刚才就感觉到，其实我到哪里去带这个培训都有感觉到，其实我们的教友对圣经是非常的饥渴的，是非常的喜欢圣经，可是只是我们天主教教友不太知道从哪里开始读圣经。那所以当我们把圣经介绍给大家的时候，大家都好喜悦，真的都很喜悦。所以一个读经员，如果说我们去深入圣经的话，为我们自己就是有好处。你觉得说这个圣言真的给我们力量，真的给我们力量哈。所以我们要把它读好的话，事实上我们真的去了解它，看它的意义。然后那除了这个以外，我们看这个第2段的第3行后面，其实呢，如果我们要把一篇文章读得很好的话，其实我们是有一些技巧的。那这里提出来一些技巧，比方说停连就是停顿或是重音加重音，或是语气跟节奏等等，这些都是一些技巧那关于这些技巧呢，就是在这个我这讲义里面，我这里是上，那后面我把它附录，因为我知道下午已经讲不完，所以你们自己以后可以再去看然后我们先来看
我们还是从基本要求开始朗读的基本要求。如果我们要把一篇文章读好的话，我们第一个基本的要求就是你的语音要准确嘛。他说就像你盖个房子，这是一个地基一样所以呢，最基本的要求，你念的是准确的。比方说，有的字你如果念错音，那就是不准确了。好，发音要准确然后所以你看，这里如果你有不明了的字的话，就下功夫所以我们是读经典，真的读圣经时要先准备，最不要临时上场的。你要先知道你这个主日要服务，然后你要念哪一篇读经，你在家里要先看先读的。所以你看这里他说你有不明了的字，你要先去查字典，让它的拼音是正确的，然后呢再来第二个就是清晰响亮，所以呢你念是可以念得很清楚的，然后呢音量是够的，让在场的每一个人都听得很清楚的，那有的兄弟姐妹说我有些字音我就是发不好，比方说我在新竹，我们有很多客家的兄弟姐妹。他们有一些音就是快乐的乐跟天气很热的热会混淆，天气很热，天气很热这样子会这样。可是这个是可以克服的，是可以克服，或者我们每一个人可能都有一些音比较发的不准确，但是是可以练习的。我就记得我看过一本书，就是那个刘安婷，大家知道她吗？她一个很年轻的、很优秀的台湾的女孩子，然后她到美国普林斯顿，就是美国最好的大学念书然后她写一本书，她说出走是为了回家那她在那边学习之后，她回来，她就创了一个那个团体叫做为台湾而教 ，For Taiwan。那她这个构想事实上是从她的很多学长们他们在其他国家做的事情，他们就是比较为那个比较偏远地方的孩子，教育比较不普及的地方，就是年轻人有2-3年奉献时间去那边为孩子就是教学这样子。然后他自己，我看那本书，就是我看他在普林斯顿学习的时候，他在台湾是非常优秀的学生，也是他那个时候是唯一一个台湾到普林斯顿去读的学生那所以那他其中一个他要学法文那但是法文呢有些音他是发不出来而且他读的那些东西就是有的这次是比较难一些，那所以他下了很多功夫去。那我看到他在描述他怎么去学法文的时候，他会都跟别人都跟不上。他在台湾很优秀，可是到那边的时候，因为语言比别人就是他是可能人家从100公尺开始跑，他是从起跑点开始跑，所以这程度不一样，下很多功夫。所以后来呢，他每次跟不上，他说他有时候非常沮丧，他离开教室的时候，他看到树上的松鼠，他就跟松鼠说：“我但愿我是你。”这样子就是很难过这样。然后他在学法文的时候，他说后来他就放下他的面子，他就下决心要把某些字就是些发音发好，他就坐在那个洗手间里面，然后就一直发音，一直发音，一直发音。那后来呢，他可能练了300遍、上千遍，后来终于他把那个字发成功。后来他们要做那个 presentation 的时候，就是可能就是一些做报告的时候，他做得很好，然后这个发音也准确，发得正确。他的老师说你这个音发得很好，他本来都发不出来的。所以我是觉得，我从这个例子我就觉得，事实上这些我们是可以努力的。其实有些字音我们可能发不清楚，可是我们是可以练习的。所以这里他有说，你不断的可以改善你发声的方法。然后第三个，语言要流畅。就是呢，有一些词句，比方说它是一句话一个词，所以我们不破词。我们说清晰响亮，如果你在清那边忽然断掉的话，清晰响亮，这样子就是破词了，就是因为你在停顿在不同的不对的地方，不破词不破句不重读。有时候我们念错了，或者我们又回来重读，或是断句不当，或是说自己没有那个字，自己加上一个字。那或是少念个字，读错字，那都不流畅，这都不是流畅，所以要避免这些。你念得很流畅，那你要做到
一气呵成的话，事实上没别的方法，你就是多念几次，多念几次到你很熟悉，然后看第4页，掌握原著的基调，就是每一篇文章是有不同的感情的。如果我们去看圣咏的话，它有的是赞美天主，有的是他在愁苦当中的，那有的是祈求恳切的哀求，有时候还有，比方说他们被充军的时候，他说：“当我想起我们在巴比伦河畔，我们挂着我们竖琴在树上，然后呢，我们被充军的地方，巴比伦要我们唱我们的歌曲。”他说：“耶路撒冷，如果我忘记你的话，但愿他说我们沦落异地，我们怎么可以唱得出这些歌曲呢？”他说：“耶路撒冷，如果我忘记，就让我的舌头降临在路里唱歌。”所以不同的圣咏，或者说不同的读经，其实它有不同的情感的表达跟气氛的。那所以呢，我们要掌握到底说这篇读经文它的情感的基调是什么，然后呢把它表现出来。然后其实到前面1到4，它都是一个基本的技巧、基本的要求，然后到第5才是运用技巧。技巧就是第5项，就是我刚才说的停顿啊、重音啊、升降啊、快慢，这个都是朗读的一个技巧。但我觉得这边有一点，他也写得很好，在第5运用技巧最后一行，他说要注意到是说，不可为了巧而弄巧成拙。好，这些技巧事实上都是经过很不断的练习，然后它自然的就呈现出来的。好，如果我们练习不够，但是我们刻意要去表达这些技巧的话呢，有时会变成不自然，会变成做作，那就反而就是所谓的弄巧成拙。所以要避免的事情。好，那我们看一下这里怎么样去进行一个朗读的训练呢？这个很重要，就是我们自己在家里可以做的事情。好，第一个就是字音。当你知道你要读哪一篇经文的时候呢，第一个先进行通读，就是你把整篇读一遍。好，然后你看有没有哪个字我没有把握的，是我这个音就是碰到我发音不准，或是这个字我不确定它的发音是这样子或是那样子，是哪个是正确的，那我就去查字典啊，我把我不确定的字音把它确认出来，注音啊，然后呢单独进行朗读的练习，就是说有一些字你是发音不标准的，你可以重复一直念那个字，把它念到准。好，然后呢这个字念完了之后，你就可以念在这个句子里面。好，然后呢后来是整篇的。那它下面有一些举例，比方说众目睽睽呀，或是窘啊、窘态呀、狼狈的窘态啊这些。好，那每一个人的语言程度不一样，所以说可能我们不熟悉的字也不同。那重点就是我不熟悉的字呢，我们就去把它念好。好，然后呢第二个就是词义。好，就是也许在这个经文里面有一些成语、有些句子是我不知道它的意义是什么的，然后呢我就去找。好，那这里举例，比方说抽心止肺是什么意思啊？冬天的炕头是什么意思啊？好，那我们如果不了解这些词语、成语的意义的话呢，我们就去找它的典故啊，或是去查一些可以了解它的意义的。这样子我们就比较清楚它整篇的意义。然后第3个结构，每一篇经文是会有一些段落的。好，比方说我们刚才的以赛亚先知书第6章1到8节，其实它也是有个段落。比方说第一个段落是以赛亚先知，他在圣殿里，他看到了天主的显现。他说：“我看见无主坐在崇高的宝座上，他的一边托翼满殿。”好，色拉芬。好，然后这紧要的色拉芬呢，就有几个翅膀盖住脸、盖住脚，然后他们欢呼，然后整个圣殿就震动了。好，这是他第一个段落是看见那个天主显现，然后他描述那个情况。然后第2段落可能是说他那时候他的感觉是什么？他看到了天主显现的时候，他感觉是什么？他说：“我虽说我有过了，我完了，因为我是一个纯洁不洁的人，也活在纯洁不洁的人群当中，竟然看见了万军的上主。”好，所以这可能是第2个段落。第1个段落是天主显现非常神圣、非常壮观的一个场
面。可是呢，第二个段落的是他想到自己的时候，如果我们去研究这段事情，他说连这篇文章写的，这篇读经写的好，他连在语音的表达上也非常非常的有意思。像那个表示天主的圣圣圣的都是开放音，然后我有罪了，我有都是那个 k k k， 就是这很连音韵都表达出他的那种感受。然后呢，后来呢，当色拉芬呢用这个炭火接触他的口，赦免他之后，后来是天主第三段落，天主召唤他，然后说我在这里期盼前我。所以其实我们可以去看整篇的圣经和经文，这段圣经它可以分哪些段落？那每一部分的重心是什么呢？那你找到重心的时候呢，你把它的重点的词汇跟短语找出来的话，就是你可以强调的部分。这样子你的整个读经呢就会有味道，不会很平淡。因为大家又听得出来，你强调的是哪些字句，也会让加深那些印象。比方说，主，我在这里，请派遣我，可能会觉得这个是答复天主的这个非常慷慨的一个答复天主的一个召唤，你觉得这句很重要，那你就可以特别清楚的、特别慢的把它念出来。那你就是这一段的一个重点。也许比方说。然后第四个基调，我们看到第5页，它就是呢，它整个作品的这个基调，就是它整个作品的那个态度跟感情。那所以呢，他这也讲到，我们要明白整个文章的结构和各个部分的大意的基础呢，如果我们在这个基础上呢，我们就会看到整篇经文的中心的思想。那有时候我们真的是要做一点事情的，就是说我们要去查一些这个经文的一些背景资料。那其实我们兄弟姐妹们，其实我们是有一些解释圣经的书的。光启社也出了不少书。那基督教有更多，连网络上你都可以找到很多释经的。那我们也有很好的网站，比方说思高圣经推广中心。他们每一天都有弥撒的一个圣经的一个解释，对，所以其实这些东西是我们日积月累，可以增加我们对圣经的认识。这些呢可以帮助，首先是为我们自己，后来在我们服务的时候，也可以让我们把我们的职务尽好。所以说我们可以更了解圣经，然后也更理解这每一段经文的意义，那我们就可以更适合更把这个它的经过我们的宣读把它表达出来。然后第5个就是技巧的运用。好，那现在我们看第5页中那个中国字的大4括号里面技巧的运用。好，他说呢，他说其实朗读的技巧是一种朗读者一种情感的流露。然后呢，它有自发跟自觉，自觉性。自发就是说，我们很自然而然就这样子念出来了，因为我们练习了很多次。他说，由于已经对这个主题有了解，明白它的基本的感情，所以你自发性的就很的表达出来。那对于自觉的运用呢，也会在我们练习当中越来越深化，也就越来不只是我们是故意，所谓自觉，就是我们知道我们故意在这边做的一个技巧的运用，但是后来呢，它也能够越来越自然。然后第一个讲到的那个技巧就是停连，就是一个停顿。好，就是在我们整段里面一句话里面，然后声音的中断跟连续，它会带出不同的意义。那下面这个是大家很熟悉的例子。我们看这个，你看下雨天这个3个例子。你在不同地方停顿呢，就会有不同的意思，对不对？然后你看括号里面，它一横一撇，就是说一般的停顿就是比较短，然后两撇就是比较长的停顿。好，现在我们来试试看。那我们谁帮我们念第一句呢？按照它的停顿来念。下雨天，留客天，留我不留。好，这是客人呢在
在主人家，他就问呢，今天下雨耶，是一个留客的日子，那你要不要留我啊？好，然后呢，第二位我们念第二句好吗？谁可以？好，谢谢。下雨，天留客，天留，我不留。好，这个主人就表明了哈，虽然下雨天好像是留客，你说是留客天，可是呢，天要留你，可是我不想留你哎。好，那怎么办呢？这个客人他还是很想留下来，所以呢，他用了另外一种停顿。谁可以帮我念请，谢谢。下雨天，留客天，留我不留。非常好。所以呢，这个客人还是很想留下来。他说：“你真的不留我吗？”他留。好，所以你看，因为这样停顿不同，在不同地方停顿呢，它意义完全不一样。好，然后下来我们再看一下，他说停顿其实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技巧。然后这里也说，我们也看停顿时间的长短，第5页最下面，这个是最基本的，就是标点符号就是我们停顿的地方嘛，对不对？可是不同的标点符号呢，停顿的长度也会不同。这里面看一下第5页最下面最后2行，停顿的时间长短，我们一起念好吗？停顿时间长短，一般是句号、问号、感叹号，这个是大于，好，这个时间的长度是大于分号、冒号，然后大于逗号，大于顿号，这样了解吗？句点或是问号或是感叹号呢，它的停顿是最长还是最短？最长，对。所以这样的标点符号是停最长的，然后次长就是分号、冒号，那再来呢，再短一点的停顿就是顿号，最短的停顿是顿号，逗号，那逗号以后是顿号。所以呢，这个是很基本的，大家都知道，对不对？那我们也要在读经文的时候，也把它这样的停顿表达出来，会不一样的。你只要很忠实的，按照这样的标点符号来做停顿，事实上你就会念的就会比较有味道了。好，然后我们再看第6页，但其实就算有时候没有标点符号，我们还是会自动的做一些停顿。好。所以呢，这里是说没有标点符号的区隔的时候，如何停顿呢？那他这里举了3种例子，就是句组停顿、强调停顿跟感情的停顿。那比方说，现在同样是两横两撇就是比较长的停顿，那一横就是比较短的停顿。那我们就按照他这样子一个